方是岳父洞，这边是一个浮潜潜水的地方，连带几个学员过来。哎呀！蝙蝠洞，龙洞的蝙蝠洞，这边有很多那个热带鱼。OK， 我现在准备要下去到容易的风景。这3位，他们其中两个是那个俏皮小情侣，在那个左边那2位，最右边那个是海大的学员，他们现在正在看热带鱼，非常的多。我也要下去了 ，Let's go。
嗯。